我有五个问题要问。他拍了八张风景照。他送了八束玫瑰花。他拍了三十张照片。我看到五只鸟飞过。他看了十部电影。请给我们六个包子。请送两份炒河粉。我想要两份寿司。今天有九个演讲。我们需要四个人帮忙。我要点五个肉夹馍。今天我收到了五封邮件。他买了七个不同口味的冰淇淋。我们准备了九个提案。今天有四节课。我需要一支钢笔。一杯美式咖啡，谢谢。我们需要八个志愿者。我吃了一个橘子。
我想要点两份蛋糕。我想要点两份蛋糕。请送两碗牛肉汤。请送两碗牛肉汤。我买了六种蔬菜。我买了六种蔬菜。他游了六百米。他游了六百米。我们看了十部纪录片。我们看了十部纪录片。我订了十张电影票。我订了十张电影票。他写了四篇作业。他写了四篇作业。他买了九个水杯。他买了九个水杯。今天我读了两本小说。今天我读了两本小说。他写了十封感谢信。他写了十封感谢信。他跑了三次长跑。他跑了三次长跑。我们爬了五层楼。我们爬了五层楼。我买了三盒巧克力。我买了三盒巧克力。我想要两箱啤酒。我想要两箱啤酒。我要一份鱼香肉丝。我要一份鱼香肉丝。我吃了八颗葡萄。我吃了八颗葡萄。给我一盒茶，谢谢。给我一盒茶，谢谢。你需要多少条毛巾？你需要多少条毛巾？他写了十首诗。他写了十首诗。他写了十篇日记。他写了十篇日记。
他买了四个背包。他买了四个背包。他跑了四公里。他跑了四公里。我要一袋米。我要一袋米。今天有七个会议。今天有七个会议。今天他跑了六公里。今天他跑了六公里。今天来了60位客人。今天来了60位客人。他完成了4项任务。他完成了4项任务。我们种了5朵花。我们种了5朵花。他洗了8件衣服。他洗了8件衣服。我想要一个箱子。我想要一个箱子。我们拍了9张合影。我们拍了9张合影。他写了4篇文章。他写了4篇文章。他买了3个闹钟。他买了3个闹钟。我要点一份牛肉炒粉。我要点一份牛肉炒粉。我存了1000元。我存了1000元。他借了2本杂志。他借了2本杂志。请给我一小份薯条。请给我一小份薯条。我今天吃了一个冰淇淋。我今天吃了一个冰淇淋。他拍了8张艺术照。他拍了8张艺术照。他跑了400米。他跑了400米。
我买了四盒鸡蛋。我买了四盒鸡蛋。他买了一副耳机。他买了一副耳机。他们有九套房子。他们有九套房子。他带了八个旅行包。他带了八个旅行包。他带了两本小说。他带了两本小说。他拍了八段视频。他拍了八段视频。他跑了十公里。他跑了十公里。我有五条手链。我有五条手链。我要买十个橘子。我要买十个橘子。我要一把剃须刀。我要一把剃须刀。我需要两瓶牛奶。我需要两瓶牛奶。我点了六个汉堡。我点了六个汉堡。我要买三个杯子。我要买三个杯子。他吃了四碗粥。他吃了四碗粥。我要点六个春卷。我要点六个春卷。我要一杯浓缩咖啡。我要一杯浓缩咖啡。他喝了三杯橙汁。他喝了三杯橙汁。他喝了六杯果汁。他喝了六杯果汁。他点了六碗面条。他点了六碗面条。他订了三份午餐。他订了三份午餐。他带了七个朋友一起旅行。
他带了七个朋友一起旅行。我们班有70个人。我们班有70个人。我想要一份烤鱼。我想要一份烤鱼。给我一份炸鸡。给我一份炸鸡。他送了2条项链给朋友。他送了2条项链给朋友。今天我们爬了3座山。今天我们爬了3座山。请送2杯冰咖啡。请送2杯冰咖啡。他带了7盒巧克力。他带了7盒巧克力。我们看了8场球赛。我们看了8场球赛。我需要2瓶香水。我需要2瓶香水。我们种了10种花。我们种了10种花。今天我们看了6部电影。今天我们看了6部电影。请给我2份芒果布丁。请给我2份芒果布丁。他买了2件外套。他买了2件外套。我们订了3张飞机票。我们订了3张飞机票。给我1碗牛肉拉面。给我1碗牛肉拉面。我买了1条围巾。我买了1条围巾。我想要2支钢笔。我想要2支钢笔。我家有8把椅子。我家有8把椅子。我们要1台相机。我们要1台相机。
我们要一台相机。我们要一台相机。